9、8年的朋友在外独自带娃的第4天，今天晚上小孩不喝奶一直哭，到后面还伴有咳嗽，刚开始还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到后面才发现有点发烧。欧文去房间给他拿了退烧贴。我跟欧文一起工作生活了2年，看到发生这种事情，说实话我也挺着急，搭的忙也帮不了太多，只能是说让他好好哄哄孩子，能帮忙的地方我来帮一下。不知道小孩子是不是吹空调的原因感冒了，这会儿我接点水让他先洗。沙发上面欧文把小孩子哄睡着了，摸了一下小孩的手脚有些凉，等水温差不多了就开始给小孩子洗澡。这些天欧文一个人照顾小孩，每天忙得自己都没有时间收拾。小孩子从第1天来一直不停地哭，到今天第4天也好了很多，但是没有想到今天突然之间会发烧。刚刚洗澡之前，欧文还特意去手机上面查了一下小孩发烧了可不可以洗澡。洗完澡小孩子也没有哭了，欧文再给他换衣服。我来把这边的地上收拾一下。今天店里面欧文的朋友在帮忙守着，我下班的话可以早一点。这2天欧文带孩子，我可以在旁边帮他搭把手，他现在也没有刚开始那么手忙脚乱。收拾完他跟我说，小孩子已经没有刚刚那么烫，这会儿心里都放松了一点。忙活了大半天，肚子也都饿了，现在开始来做晚饭。晚上就简简单单吃一点，冰箱里面还有腊肠跟蒜苔一起炒了吃掉，还买了一点花甲，晚上就一共炒了2个菜，还有中午的剩菜和凉拌黄瓜。现在我们一起工作生活，虽说欧文多了一个小孩会操心一点，但是他也说每天有小孩陪在他身边，也会觉得特别有动力，更加的开心。不管现在处境怎么样，至少我们每天都是开心的，日子一天天的过去，我们也在一天天的成长。